今天我约你来，是想和你再见一面。当初在日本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和别人不一样。你崇利明有寻常人没有的血性和胸襟，有寻常人没有的气度和魄力。但是，你选的路错了。哪儿错了？清廷所谓的救国，无非是督促朝廷变法，指望他们建立一个骗人的内阁。这于国于民毫无用处。老子以前不论。周觉，你真的以为我愿意来这儿是为了听你讲道理？你的这些乱党言辞在日本没说够，还敢跑到这儿来说，你胆子够大的。我告诉你，这儿不是日本，而是皇城，大清的皇城。我今天来，就是要亲手把你给抓了。好，好，就算我周觉看错了人。带走，走，请吧。程立明，你还有那些个王族贵公子，你们自始至终就没有读懂过中国，多少年了？和平维新之路若要行得通，还会有辛丑之耻吗？戊戌年1亿维新变法的皇帝，至今还会被囚禁于瀛台，民生国运还会如此败朽不堪吗？清廷已经无药可救了，但是我们却不能眼睁睁地看着泱泱中华万劫不复。下来，快点！你不杀我了？你小子命大，我哥说了，让你赶紧滚，滚得越远越好，以后别再来京城。这家伙可真够带劲的。对了，那天晚上你们去哪儿了？那天晚上贝勒爷带我们去见了一个人，好像是他日本的同学。日本的同学？嗯。我怎么听说是同盟会的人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私放乱党，那可是重罪。我会跟你说啊，那天晚上的事儿，你一个字都不许说出去。放心，我们可都是贝勒爷的兄弟。
格格，神机营内卫京师外备征战，岂是你说搜就搜？军机处手令在此，尔等还不闪开！神机营直属于皇上，军机处有什么资格？有没有资格不是你说了算。给我搜！我看谁敢！什么人敢在神机营撒野？找死啊！走私的军械，刚拿到手就开始显摆了。管得着吗你？再敢上前一步，休怪我枪下无情！你试试看。四三，不要乱来，这位可是王府的宇初哥哥。神机营走私军火，扰乱京城治安。步军统领衙门护军参领爱新觉罗宇初，奉哲玉王爷手谕搜查神机营，违命者一日拿下。别以为我不敢开枪。额尔及崇利明，爱新觉罗宇初，你要搜我的神机营啊？不行吗？行啊，当然行。等等，这么快就后悔了？我崇利明从来就没后悔过。你可以搜，不过不能白搜。你想怎么样？你说我走私军火，总得拿出点证据吧？搜出来就是证据。那你要是搜不出来呢？你带着人闯到我的神机营公馆，打伤我的人，如果搜不出证据，总得给我一个交代。你想要什么交代？如果你搜不出来，你就把你自己赔给我吧。你做梦！那就请回吧。程明，就算我肯把自己赔给你，你也未必要得起吧？宇初啊，以你的年纪和你的姿色，陪爷一辈子自然是不可能。不过呢，如果是一晚上的话，倒还是可以考虑。你，好，一言为定。就怕你到时候不敢要。这天下没有我崇利明不敢的事情，请吧。走。痛。轻点儿，别着急。我说爷，要不咱今天就别惹事儿了。你说你家老爷子跟宇初的就会说话，谁找谁麻烦。爷，你可一定得替我报仇。一定得办了那娘们儿。放心吧。啊？怎么样啊？累不累啊？要不过来坐这儿歇会儿？都看了吗？都看了。哎，再这么搜到晚上啊，
崇立明，你别得意。我为什么不能得意？哦，输不起想抵赖了是吧？人家毕竟是姑娘，要抵赖也正常嘛。奎西，你闭嘴！可可，我这不是在替你说话吗？我不需要。说吧，今晚哪儿见？哟，你来真的呀？少废话，是个男人就痛快。行，晚上8点，上林仙馆，不见不散。你给我等着。走。爷替你报仇了。还不想说？你呢？这可是最后的机会了。疼吗？你休想从我口里吐出一个字儿！人带来了吗？小兔，我们怎么把你打成这样啊？放开我！楚立明，你干什么？把孩子放了！我在审讯犯人，这没你的事儿。不管你在干什么，我让你把孩子放了，你听见没？带着孩子走。给我站住！呀！楚立明，你干什么？楚立明，你给我站住！把他们给我拦住！程立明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他是同盟会的人，可他老婆孩子不是。你们这么做，我看不下去。我们这么做是为了验尸犯的任务。我们就是一帮畜生！你说什么？我说你们是畜生，怎么了？带着孩子赶紧走。站住！走啊！崇立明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放他走，出了事儿，谁担责任？我担。那批走私军火的数量不少，要是真能查获，崇立明这个神机营副都统就很难交代了。不在他的神基因公馆，会不会在他爹的王府？舅舅，你不是想要对付沈修吗？正好可以借这个机会去查他的郡王府。沈修虽然纵容崇立明胡闹，但绝不会让他闹到自己家里。如果我们真查不到，反而被动了。舅舅，说句真心话，就算我们查获了这批军火，也很难一次扳倒沈修吧？他毕竟也是太后身边的红人。这个沈修最近越来越过分了，仰仗着老太后对他的恩宠，竟在宫中搞了个什么宫廷救火队，说是安保，实则监视。他们敢对皇帝动手？暂时还不敢，不过正白旗的气焰必须要打压一下。我这次让你查走私军火，意义不在崇立明，而在他身后的正白旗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但和崇立明不要撕破脸，他毕竟是那里的人。您是说验尸犯？对。想当年世祖身边有一支神秘的禁卫，
他们皆为八旗子弟，个个仪表翩翩，身手不凡，追随于世祖身边，如影相随。摄政王多尔衮重兵在握，权倾朝野，其势力之盛等同于天子，隐隐有与世祖皇帝争夺皇权之意。后来，世祖皇帝设计于木兰围场刺杀多尔衮，那支心腹禁卫几乎全军覆灭。世祖皇帝为悼念战死的忠勇，在八旗编制之外重新建了一支禁卫，并重新命名，此名偃士，取吊唁侍卫之意。皇帝更替历经100年，然而那支神秘的禁卫却始终存在，成为皇权最忠诚的保护者。当年的偃士，如今也更名为偃士。可惜你是个女子。什么意思？啊，没什么，下去吧。我跟你说，走私军火之事还要继续追查。是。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跟着我？站住！
嗨，哎，你们说他今儿能来？哎，耶！程明，这就是你挑的地方。嗯，坐吧。你起来，我凭什么呀？我看你心烦。我还看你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哎，43，好了好了啊。雨初哥哥，您请坐。您呢，就在这儿跟小贝了慢慢聊，我们呢一边凉快去了。走，哎，走啊，走。说吧，你想怎么样？陪爷喝一杯，就当是给神机营赔礼道歉。这里好吵，喝不下。也是，楼上雅间安静，你敢去吗？这又何必？可言心，哎，爷，给爷在楼上开个雅间。得嘞，老鸨，哎，楼上雅间一间，走着。好嘞，里边请，快！是，兄弟们，杨府私藏军火，给我搜！兄弟们，上！公然查我的神机营，是不是太不给我崇立明面子了？你回去问问哲玉，怎么给我个交代？那就要看你崇立明有没有做亏心事。我崇立明做过太多亏心事儿，你说哪一件？无赖。不过呢，我也确实挺佩服你的。京城能带人私闯我堂堂神机营的人，估计除了你杨雨初之外，也不会再有第二个。崇立明，我姓爱新觉罗，你不要搞错。好，爱新觉罗，爱新觉罗，来，爱新觉罗，好厉害呀！来，喝一杯。我记得你小时候。天天就板着个脸，喝个酒还……喜欢你夸的女人多了去了，你找他们去啊！啊，吃醋了，我知道。崇立明，你别美，很快就有你哭的时候。贾承恩，你要干什么？护军护卫杨真私藏军火，来人，给我拿下！是。贾承恩，你敢？你们谁敢动？这是杨府，放开我！我等奉哲玉王爷之命查抄杨府，有何不敢？给我烧！是。贾承恩，放开！
知道吗，玉初？我特别喜欢你生气的样子。每次想让你生气，你就上钩。爷，爷，什么事儿？好事儿啊！说。小二姑娘，请您上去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呀！赶紧吧，走走。哎呀，佟立明，你干什么去？我去找仙儿，仙儿在呼唤我，呼唤我。哦，我把爱新觉罗，我把雨初哥哥给忘了。唉，但是没办法，咱们下回见。可言心，送哥哥回去。你给我把话说清楚。说的已经很清楚，人仙儿在呼唤我，等我过去。我要去找他。是不是疯了？什么？你为了个妓女抛下我？对呀。你竟然为了一个妓女抛下我！是啊，怎么了，雨初哥哥啊？你给我滚！好，我滚。那咱们下次见，爱新觉罗。你也给我滚！我这么傻。贝勒爷，看够了吗？仙儿怎么看都看不够。小红，去把琴擦了。好。这沤子方是我从宫里讨出来的，京城独这么一盒，你居然拿去擦琴？我虽身在这烟花之地，却是卖艺不卖身。这琴便是我的艺，我当然要对它好一些。行行行。哎，我说的事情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贝勒爷的情太重，仙儿还是承受不起。你说像爷这样的人跟你赎身，你为什么不好好珍惜呢？3番5次拒绝我。贝勒爷的心意，仙儿永记在心。得了吧，我也没为你做过什么。爷，往后你有什么需要仙儿的，尽管开口吩咐。什么事儿都行。你就不怕我把你给卖了？贝勒爷才舍不得呢，何况凤儿都还没赎身呢。如果您先把我给赎了，那他岂不是得气死啊？芳儿不是我不赎，是他自己不愿意。人家都说崇利明贝勒，万花丛中过，能采8000朵。看来这话可真是不假的。我做这些事情，都是为了你们好，就是希望你们能早日脱离苦海。爷，爷，谁呀？爷，杨府出事了。出什么事了？咱们那批货被步军统领衙门给抄了。抄了？你觉得那个崇利明啊，还能来救你吗？天子脚下私运军火，等同于造反呐！这次你们都得死，都得死！哎呀，都得死！天子脚下私运军火，可是等同造反的死罪。
要不这样，3万两银子，我把你那批东西买下来。这批军火，你要是真想要，10万两你拿走。我们步军统领衙门1年的5倍银子才几万两，这3万两已经是我几年攒下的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咱甭谈了。小贝了，要不这样吧，别的我也不要，你那马克沁分给我3挺，其他东西我原物返回。1挺，2挺，就1挺。我崇利明做生意就是一口价，1挺马克沁，1万发子弹，你爱要不要？我要。老奸巨猾，老奸巨猾。哎哥，爷怎么样？出来了。咱的东西怎么办？一会儿瑞珍派人把东西送回神机营公馆。爷这次不但丢了面子，我还被讹了1挺马克沁1万发子弹。这都怪我，是我没有把东西藏好。爷，您责罚我吧。都是兄弟。那这次的损失由我来赔偿。那马克沁可是用钱都买不着的好东西，你怎么赔啊？行了，都别说了，我很伤心，赶紧回家去吧。哎哥，你去哪儿啊？还愣着干什么？我告诉你们，我娘家要是出了什么事儿的话，我要你们抵命！快找啊！是。走！怂话！老子是青毛肛门狗，老子。
事。回家吧。走。王爷，王爷，这贝勒爷叫不叫起来啊？不管他。哎呦，王爷，这马上要入冬了，这地现在寒气多重啊！这小贝勒躺在地上会落病的。这小子命贱骨头硬，没事。有时候我真怀疑，我到底是不是您亲生的？您说我要是真落下病根儿，谁给咱们额尔集市传宗接代啊，爹？你小子要真能病上几天呢，在家里还真能安上几天。昨晚干嘛去了？玩呗，还能干什么？玩？出了那么大的事情，你还有心思玩？青春与腐蚀中开张，绯红的颜色，时间不曾对谁擦印，也只能经过背对命运，面对我，我懂你身不由己。拥抱停格在转身间，总有新的路要赶，话语静止在唇齿间，把故事说完，背对世界，面对你，你懂我的言不由衷，如梦浮生，谈是非因果，轮回里苦容逃不过，你承认全期间曾风波，我愿意陪你不放烛火，做你隐形过客，如梦难可，花开又花落，我笑容你不曾触摸，你书中写满阴差阳错，就让回忆步步随你背影渐行渐远着。如梦初醒，若无缘寄托，被现实撕裂又缝合。我拱手，余生的云交锋，换你前路漫漫不再曲
行前只剩一首缺歌。